林道对不对？27.5。好，出发了，出发。大鹿林道西线，今天走真山步道，离步道口1.5公里。哦，才刚出发就这么漂亮。往右，快山巨木步道。雪山，你说右边是主峰，左边是北岭角，它只差了6公尺。4公尺。去那个像笋尖那个是品田。雪山北峰再一直过来，就延伸过来就是雪山的北岭角，然后雪山。嘿，嘿。哦，然后大概使用的这个是2年，嘿，要换哦，让它长大。哦，好好。骆驴式循环比赛。好，什么咸钩子？李白咸钩子。好，那你可以串这个。不是，你要钩子。哦，一圈，一圈。哦，我们走一圈啊。我们来到真山步道的登山口喽。好，真山步道4.1K。真山步道。200公尺了。现在右转，继续往步道。有观景台指标，正前方尖尖这座山真山，往指标观景台的方向。走了400公尺，0.4K，哦，好美哦，哦，好美哦。到了树林，好。在树林里面。又走了200公尺，现在要陡上，拍下要走的楼梯了，往上走，很楼梯，整片台湾龙胆，哦，还要再往上哦。走到800公尺处，过800公尺处继续往上。这里别有天地哦，这里又很开阔。后面大树被砍走，好像一张大椅子。继续往前哦。哦，那张是不是很像那个后座阿米？石头阶梯。
前面有很多大石头哦，有指标。观景台还有600公尺。哦，最远有看到望哥。现在你们在楼上，我在透天的1楼，凿了一个洞。我说这里树洞啊，哦，树洞哦，哦。总共走了1公里了。到这里后就会看到绘粉蝶兰，会在拍绘粉蝶兰，看了绘粉蝶兰，吃了果冻。好，来到了1.2K 喽，风很凉哦。停下来会冷，继续走。都是树根。来到1.4K。前面那个登山，真山登山口。这个哦，你说往前面去？哦，山的山头就大。往前去哦，山的山头。哦，往布条。还有100公尺，现在看雪山看不到了。来到观景台了，看看有没有景。哇！啊，雪山圣棱线。美棱角雪山主峰，刚刚看最清楚。南峰是哦，现在是雾蒙雾蒙蒙，很美。那个左边那个正前方这一棵。对，它长了好多果。松要景观喽，有没有？要拍照吗？走了1.5公里到观景台，刚刚雾茫茫，现在呢有看到一些山景。啊，要不要帮我拍一张照片？后面有白云。好啦，因为我是初次来到，从观景台出发。离步道终点还有2.62K。哇，这如果是杜鹃花的话，这么大一颗哎，今天都没有人播这边，真的。整片对啊，这整片哎，沿途整片都是那个杜鹃花哎。哦，走过台湾杜鹃花哦，梨花林。1.6K 又走了100公尺了。想象这里杜鹃花开，2人走在杜鹃花林，走到1.8公里处了，过了1.8处，2公里喽，还在下坡。好，2.03K 到达步道终点。你要想的是，到了2.2K， 滴了几滴雨。下去，等一下，要侧拍，对，这样侧才有拍到楼梯走下来。刚刚下来的楼梯，前面也是一串楼梯下，走到2.4K， 下楼梯哦，超过了2.4K。前面从楼梯下来的，现在还要往下哦。从这边下来，离步道还有1.58公里。继续喽。离步道终点1.58公里，2.6K。
超过了2.6K， 来到了2.8K， 很凉哦，超级凉的。观雾台的气。好，石壁也很美，琵琶叶归木。3公里哦，走了3公里，剩下1公里。还有1公里要爬。所以呢，它你可以最后有接什么大哦，这个侧面拍很好看。感觉非常的整齐，美。又走了100公尺，3.4K。不然就是好，一整山尾的上来就有这种发电机。过了3.4K， 很漂亮的石壁。哦，有泥炭台，记起来。有，泥炭台，记得好熟的名字。这个是五满洲。 3.6K， 这么简单的事。又开始滴几滴了，红快哦。再看黑果筑木草，筑梦草，3.8K， 凉亭，避一点点小雨。这里的岩石很漂亮。好，哦，咦，稍微有点雨。3.8公里的凉亭。啊，回到步道起点，我们刚刚从这边进去的起点。有点算河流。哦，还有200。哦，还有200公尺，4K 哦。啊，过这个桥，来哦，看我这里哦，好美哦。回到了终点，我们出发的地方，走了4.1公里，绕1圈出来，回到大鹿林道。回到早上拍景的地方，看不到了。走回观雾山庄了。